女人越过越好的三个好习惯，做到一个就很了不起。这条视频很可能改变你接下来几十年的生活状态，一个美容行业的朋友分享给我的。第一，女人的脚要富养，时刻保持温暖。女人晚上睡觉的时候可以用生姜花椒泡脚。第二，身体要苦养，多出汗，多锻炼，让身体越来越好。三，女人的脸要穷养，那些没用的护肤品不要往脸上涂太多，因为涂太多之后反而会有负担。女人需要做好自己的皮肤护理，一定不能偷懒。女人想去改变的时候，不要去问老公，也不要去问朋友，更不要去问从来不保养的人。你应该问一问镜子里的自己还有多少个十年。在这儿我分享一个非常便宜的小方法，你就去买这个东西，黄芪霜。黄芪霜啊，我给粉丝朋友都推荐过很多次了，试用了说很不错。如果说你现在脸色暗黄，没有光泽，别看它包装简单，但成分不玩虚的，里面添加了 30% 的黄芪原液，男士女士都能用。每天早晚取少量的黄芪霜，均匀的涂抹在脸上。其实这个东西美容院很多女士都在用，真的是既便宜又好用。如果说咱们家里没有这个黄芪霜，又不知道去哪里买的，点击左下角的小黄车就可以直接购买了。